Hvorfor står du der? Jeg bor her. Vi plejer ikke at snakke om, hvis skyld det er, at I ikke kan blive gravid. Men det er Jens skyld, kan jeg forstå. 8 timers lysterapi. Der er rigtig sol ude i virkeligheden. Hej. Hej. Jeg tror ikke, vi har nogen med det der golfudstyr. Har du røget? Nej. Kan du så se at få lagt den nederdel op? Hej, der har vi den jo. Men så velkommen til Bagny, Østersøens legeplads for voksne. Bollerummet, det ligger nede i kælderen, og badekupperne, de hænger i garderobeskabet, og der kan I også hænge jeres blufærdighed. Skål! Ja, for fanden, skål! Er du københavner? Cool. Jeg er også fra København. Hvorhenne? Lidt uden for København. Ja, hvor? Undi. Jeg forstår ikke, at vi også engang har været så unge, fast i kødet. Jeg har. Du har altid været sådan lidt sletten i det. Har du aldrig bare et lille stik af længsel efter noget andet end det her? Du har været med utro, Adam. I en svingerklub. Kærligheden er en redningsvest, jo. Ikke en spændetrøje. Problemet er bare, at begge dele strammer helt afsindigt. Lykke er noget, man skaber, Adam. Det er ikke noget, der findes derude et eller andet sted, hvor du lige har glemt at kigge.看到预告有没有觉得非常有趣呢？其实预告就有把这个我们这部电影啊，有一些这个精髓啊，它已经在预告里头呈现出来，它要讲述的一个内容。好，在《爱爱大风吹》啊，就是延续了之前《完美陌生人》还有《爱爱小确幸》这2部电影之后的一个都市男女浮世绘啊。那我觉得他的年龄可能是因为大家有看到在里头，大家换伴俱乐部。然后，所以都是已经结了婚。那结了婚，可能年龄都是落在现在人都比较晚婚啊，可能30岁到50岁之间。然后在生活上呢，2个人已经相处了很久，可能有固定的模式，或者是呢没有火花，或者是小孩已经长大，或者是对于工作啊、对于生活啊都已经没有乐趣，那又很向往年轻时候那样子的一个感觉。那么，在这个整个生活很无趣的状态下呢，这几对啊，他们就是会坐邮轮，然后去一个很远的地方，然后他们就在那边度假几天。那这个度假呢，就是换伴，不能够有爱情的换伴，也就是说，纯粹就是借由这样子的一个刺激，让人生觉得哦，好像自己存在着，然后有一点特色。这个是他们的这个官方的。这个应该算是明信片卡片吧，因为后面有这个介绍内容。那里头呢，这边看到有9位演员都是很厉害的，就是每一位演员呢，他在这个演他的角色的时候，我觉得啊，真的是太有趣了。这是另外一张哈，就是他们聚在这个他们换伴的俱乐部的时候，然后规定说要穿浴袍，就是大家坦诚相见的一个概念。那每天晚上呢，大家吃饱喝足了，白天一整天呢互动聊天，或者是呢做一些娱乐以后呢，到了晚上吃饱饭以后，他们就会到地下室去换伴哦。对，然后而且是大家都脱光光，要不就是你要穿性感内衣，然后在里头，所以算是一个限制级的电影了。然后在里头他们就会互相换伴。那么在这个内容里头呢，看到了什么？就是男生在这个年龄呢，可能看到年轻的辣妹就会很有 feel 啊，很有感觉。可是对于自己老婆可能就没感觉。然后感情生活，还有在工作上面不同的，有老板，还有呢一般的员工。然后2个人阶级不一样，在讲话的时候呢的对应啊，这样子的一个变化。还有更年轻小伙子啊，可能他一来，很多女生就女人啊熟女就看了就觉得好想好想有那种恋爱的感觉，然后是这么年轻的男孩子。
所以这个是在这个电影里头蛮特色的地方。我们来看一下电影介绍的说明吧。好，《爱爱大风吹》呢，在今天已经6月的16号了，所以今天已经上映了。然后导演呢是米格尔蒙区发演，对，大家就知道这个电影呢不是一般什么英国啊、美国啊，然后电影呢他说到城市是哥本哈根，那哥本哈根是哪一个国家呢？好，那所以我地理不太好。来，剧情简介就是朋友妻不可戏，但是可以换换没关系。然后上班族啊，其实主角就是这个亚当，他跟母老虎太太没有激情，然后换伴以后呢，他看到年轻的这个派翠西亚，然后就想到自己年轻的时候的自己。其实这个男主角亚当啊，他就是一个很固定工作。然后呢，就觉得啊，生活好无趣哦。然后他的工作也很无趣，他就是专门在负责这个暖气，你这个地区要不要装暖气的系统这样子的一个工作。那么在这个换伴俱乐部呢，来了就是派翠西亚，就是一个年轻的又貌美的一个女孩。她看到她有一种那种初恋的感觉，然后呢就眼睛都跟着这个女孩子，而且呢，这女孩子去哪里，她就很想要去，然后而且她甚至呢，就是那种初恋的感觉，整个就触动她的心这样子，然后觉得自己整个人也年轻了起来。然后我觉得那个在画面上的处理啊，非常有趣，因为呢，在一开始你一看那个就是一个中年男人，然后到了那个就是他看到这个派翠西亚的时候，他那个整个容光焕发。还有他用慢动作的方式去拍摄，就是两个人可能他看到对方，然后对方的那个一些肢体动作表情吸引他那样子的一个表现，就是让你觉得这男主角他年轻回来了，对，就又好像回到年轻的时候，他也会玩朋克啊，然后做一些很就是放荡不羁的那样子的一个男孩子，所以。虽然外表上看起来已经是中年男子了，可是，在表现他看到这个年轻女孩子的那种心境的时候，在画面上整个呈现，还有那个光线啊、气氛的整个效果，真的就是让人家觉得哇，好神奇的一个这个感觉哦，而且就是完全的呈现出来。那这部电影呢，也算是现在刚刚讲的，就是都市男女的浮世绘嘛，就是我们现在生活，你可能已经结婚了，然后觉得自己生活很无趣啊，然后就会开始思考婚姻关系啊、家庭关系啊，还有生活的重心这些相关的一个反思。那这个电影呢，也是推荐给大家。那因为已经上映了哦，所以呢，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就可以进戏院去看一下。